这花花是给谁的啊？给妈妈的，给你的。闻一下香不香？我生日礼得漂漂亮亮的。啊，我老妈她的话量也是话太多了。Happy birthday！ 谢谢，第一次送我花，结婚都没送我花，这真的是我人生中收到第一次花，谢谢。第一次吗？真的第一次，我没收过花，真的没收过。鲜花有了，鞋也有了，我要穿衣服呀。漂漂亮吗？哪里不漂亮啦？我想漂亮了。你是对我有什么意见吗？不要理他。反正我喜欢就行了，还有我哥给我订的蛋糕呢。今天我爸要关店，出去给我庆生。明天了，哪个这点家？生日面子比较大是吧？我就参见。老板娘，如果有人问干嘛关店，你说我女儿生日出去吃一下饭就回来啊。我是看袂见红包蓝包，托只红包无，你心里也不要无买一些物件好了。可以了，西，我跟你讲。红包不重要，你的我这些没关系，我要微笑好的。你只要跟我一起吃顿饭就很好了。不要这么忙，不要不要不要，现在忙忙啊，今天才是重要，感觉。包括我这一包。心意，我就不要微笑好的哦。哎，你要知道你，我家里妈两个卡不要社会哦。我跟你讲，简简单单、平平凡凡就好了。我们爱哥简单的生活，没必要考虑，简单就好。对，像这束花就有点隆重了，我有点不好意思，真的。这是你少年男，要不然你给我吧。少年男的媳妇，我拿着吧。那是我的一束花换一个大红包，等一下咱爸咱妈的红包我不敢收，你帮我收好，你要懂的。听到了，你准备好了不着急啊。你懂的，等一下我就走开一点、啊、你要不要了不要了不要了、啊、我没口袋今天还给你吧。我收了啊，我从今天开始宣布啊，我一年要多过几个生日。这你要跟你老丈人说，这样他给你包了。都有，不管谁生日都有。我爸记得住你的生日，高那高的早一点先。起，我爸，是个好日子。甜甜，你迟到了，参加你妈妈的生日宴都不积极。来呀，鞋子呢？鞋子呗。这亲妈第一反应不是接孩子，是要去接那个蛋糕。专门订的包间。这家伙又偷偷要吃蛋糕了，点的全都是他爱吃的海鲜。麻烦你挑剔啊，这应该我对边啊免挑剔，对本来不应该挑剔。哎呦，你改啦！难得来呀！正常的天天天，我们想讲到这边。啊是啊。那你不能是老朋友了，不能。你们是朋友，我们俩是老朋友。你们俩，我们没有了。咱俩也是老朋友。咱俩是兄弟，谢谢。这荔枝肉，还有大虾。今天点的几道菜都是你爱吃的。对，我看到了。王总，你负责老妈，我负责老爸。不要对啊，拎起不加好狗，那我先管你找啊。姑娘，我昨晚上不睡觉一下了。你的小棉袄在睡觉呢。你小睡觉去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要不要吃蛋糕？好甜哦！啊，没有了，我不知道，没有了，快点，快点，管家，快点，管家，通通没收，管家来通通没收。你自己买一个小礼物嘛。真不要脸！蛋糕看得上，不要跳大块哦。许愿了没有啊？我许了。许的什么？许的再生儿子。没有，许的父母健康长寿。再看你做新娘。啊，今天你没生日了，你自己都吃个大顿的呀？吃吧。管家辛苦了啊。这小家伙是真不给力。啊，应该。已经很好了，上次录歌的时候应该呀。哎。
哎呀，我可是化妆的嘞。下班哟。我爸妈他们回去了。林叔呢？这也任务完成了。没有像你那么不要脸。